用母语拍电影展现多元的议题。公司台语台去年有办第1届微电影的评选活动，有买我200件的作品来比赛。因那第2届比赛伫咧新历8月初1特别正式开始，这回有增加台语特优奖甲演员奖，希望大家继续用母语翕出精彩的故事。暗国家走白路。 随你食，随你暖。侪人做囡仔上介意耍的暗国家，原来大汉以后，日思夜梦要走找，其实就是家己。这是公司台语台去年第1届微电影3分钟短片评选活动专业组首奖的作品。拍开心内的目睭，看到起头的感动。 拍开心内目睭，用耳仔斟酌啊听。公司台语台今年第2届微电影活动，无分专业或者是一般组，特别增加台语特优奖甲个人表现奖。比赛影片共款3分钟，首奖奖金20万。愈短短片会当互人发现，这是无简单的代志。台语台希望台语人会当来创作台语的微电影，较侪人来看到少年人的才华。 毋若要鼓励创作，也培养台语人才。这届评审团的阵容也不哩大，包括电视剧《火神的目屎》制作人唐成营、电影无声剪接师苏培琪、理工局台语文教基金会执行长陈鸿辉，也阁有着过侪电影奖的地文堂导演，甲电影《当查甫恋爱时》的导演。咱拢爱用心去感受你的生活，那这样创作出来的东西就是上精上水的。会当较自在去用这个家己生活的语言吼，我感觉这是对创作非常重要的代志。8月初1开始评选，欢迎大人囡仔斗阵美一个，用台语拍出好故事。记者民警林学凯台北报道。